触大马，掌握国际，欢迎收看 RTM 华语新闻。您好，我是黄康欣，首先来带您关注今天的新闻头条。吉隆坡国际机场出现新感染源，43名从印尼回国的大马学生确诊感染新冠肺炎。柔佛王主敦古伊斯马尔为州内3210名有需要的人士捐赠粮食，雪中送炭。新加坡昨天增加596起新冠肺炎确诊病例，累计病例有6588起，超越了印尼。我国再发现一个新的感染群，卫生总监扎顿诺希尚指出，一批从印尼登波罗返回我国的大马学生当中，有43人确诊感染新冠肺炎。目前，这些人已经分别在马六甲和吉隆坡进行隔离。诺希尚指出，卫生部在吉隆坡国际机场的入境处发现这一个新的感染群，这班确诊的学生是在4月16号返回大马。他们都是在印尼深造的大马留学生，求学地点是在马格丹省的坦波罗，而当地目前也已经被印尼当局列为疫情红区。Cluster PUI Bali ada pertambahan 4 case menjadikan jumlah 37 case. Yang ketiga ialah cluster petugas kesihatan di Kuching ada pertambahan 3 case menjadikan jumlah 37 case. Yang keempat ialah Menara Plaza City One.Ada pertambahan 1 kes menjadikan jumlah keseluruhannya 40 kes. Dan yang kelima ialah kluster kejuruteraan di Kuantan Pahang ada pertambahan 1 kes menjadikan jumlah 58 kes. 目前这43名确诊患者当中，有34人在马六甲接受隔离，另外9人则是在吉隆坡进行隔离。诺希尚说，这显示了政府采取入境我国必须强制隔离措施的必要性，以确保输入病例不会造成社区传播。我国实施入境管制，有超过11000个大马公民在回国之后必须进行强制隔离。目前从中发现的新冠肺炎确诊人数有17人。国防部高级部长 Dr. Sri Ismail Sabri 说，这证明了政府的决定是正确的，因为强制隔离成功避免让更多人有感染的风险。他再次促请人们遵守行动管制令，这样行管令才有望尽快结束。在返回我国的11947个大马公民当中，有17个人证实感染新冠肺炎。Ismail Sabri 说，如果政府没有要求强制隔离的话，恐怕会让更多人处在新冠病毒的风险之中，甚至造成新的感染群。Kita memang melihat bahwa di setengah-setengah negara, rakyat mereka yang pulang dari luar negara tidak dikuarantin, membuat self quarantine dan sebagainya.Akhirnya menyebabkan berlaku kenaikan mendadak kes positif COVID-19. 过去几天的新冠肺炎疫情汇报数据显示，国内的确诊病例已经有下降的趋势。Ismail Sabri 说，这显示了政府宣布延长行动管制令以及强制回国的人必须隔离的决定都是正确的。他还说，只要国人齐心协力，第三阶段行动管制令有可能提早结束。截至18号，已经有1290人完成了14天的隔离，获准回家。目前还有10000多人还在接受隔离。为了送餐员和顾客的安全起见，卫生部将会对送餐员展开新冠病毒检测。社区安全联盟表示，全力支持政府的决定，并认为这除了能够让顾客放心，也能够加强他们对快餐配送服务的信心。社区安全联盟主席淡水李林泰发文告表示，所有提供送餐服务的快餐店必须确保送餐员接受健康检查后才允许提供送餐服务。文告提到，自从政府实施行动管制令后，许多民众使用召车公司服务，有人心生疑虑，食品运输者本身是否干净、卫生，或是否有感染新冠病毒，因此对送餐员进行检测，能让有需要送餐服务的人放心。另外，李林泰也呼吁警方加强对贩毒集团的行动，确保送餐员不能为贩毒集团运送毒品。
国防部高级部长 Dr. Sri Ismail Sabri 提醒那些需要前往国家储蓄银行申请国家关怀援助金的国人，如果身份证已经遗失的话，需要先联系国民登记局申请办理。Ismail Sabri 说，领取国家关怀援助金需要出示身份证，如果一些民众的身份证已经遗失的话，国防部同意让他们联系各县的国民登记局。Kita bersetuju supaya mereka boleh menghubungi pejabat pendaftaran negara di daerah masing-masing untuk menggantikan kad pengenalan itu, iaitu dengan cara berjumpa dengan pegawai pendaftaran negara melalui temu janji dan sebagainya. Jadi mereka boleh buat appointment kalau ada timbul kes kecemasan.Ismail Sabri 补充，当局接获许多民众询问，如果在行动管制令期间遗失身份证的话，该如何处理？因此，政府决定允许紧急需要身份证的民众申请办理。至于其他没有紧急事务的民众，则是受促在行动管制令结束以后的90天内才申请办理。通讯及多媒体委员会透露，政府允许绿区恢复互联网的安装和维修服务，这包括了安装固定线宽带服务、维修网络和新基础设施的安装工作。不过条件是客户和工作人员之间必须先提交健康声明，而在室内也要保持社交距离。该声明指出，固定线路宽带安装的工作是不被允许在黄色和红色的区域进行。无论如何，即便是在绿区内，服务提供商的工作人员和客户必须先提交健康声明，然后才能获准进行安装的工作。另外，为了安全起见，员工和客户应该在安装工作进行期间必须戴上口罩，并保持社交距离。身在黄色和红色区的客户还是可以通过网站或是电话联系提供配套的电信公司。新冠肺炎疫情导致许多人受到影响，尤其是低收入群体的生活更是面对挑战。不过，人间处处有温情。柔佛王主敦古伊斯马尔为州内3210名有需要的人士捐赠粮食、雪中送炭，获得当地民众的赞扬。柔佛王主敦古伊斯马尔也是柔佛州青年理事会的王室顾问。柔佛州青年理事会主席摩马萨利逊指出，这些粮食捐赠会交由州内各县官员，以转交派发给有需要帮助的人。而柔佛州青年理事会扮演的角色是负责接收来自善心人士的物品捐赠，并转交给受惠群体。在这之前，柔佛王储也有捐赠给柔佛各县、马来西亚敦煌先锋大学以及柔佛州卫生局。还有不到一个星期就是穆斯林的斋戒月，马六甲所有的饮食业者如果要在斋戒月期间营业的话，可以通过线上的方式向执法当局注册。马六甲州首长亚多苏莱曼表示，允许营业的业者只能使用电召外送服务。想要注册在斋戒月期间营业的小贩，可以同时注册2名负责外送食物的送餐员，以让他们获得批准为买家提供外送的服务。除了方便送餐员的行动，同时也让当地的执法当局有个记录。Jadi pihak kerajaan telah membenarkan melalui PBT, kita dapat 4 PBT di negeri Melaka ini untuk memikirkan bagaimanakah kaedah boleh kita membantu.Peniaga dan penjaja kecil ini untuk terus dapat berniaga. Jadi pihak PBT akan membuat satu program melalui e-bazar. Ya, berniaga, maksudnya mereka ini boleh berniaga secara atas talian. Di mana yang tuan-tuan sedia maklum bahawa...McDonald's 那个不来来呢？他是在百灵域出席活动时周末表示，他也希望这项措施能帮助商人和小贩。到目前为止，只有汉都亚在野市议会已经开始在网站让小贩和食物外送员注册。
带回来。新冠肺炎疫情在邻国新加坡持续升温，昨天再增加596起确诊病例，使得全国确诊人数达到6588人，超越了印尼，成为东南亚确诊病例最多的国家。新增病例大多数是住在客工宿舍的工作准证持有者，只有25人是新加坡的公民或永久居民。新加坡卫生部发文告指出，在新增的病例中，有544起是住在客工宿舍的工作准证持有人，22起是住在宿舍外的工作准证持有人，另外有30起属于社区感染病例。新病例当中，有68%是和已知感染群有关，其他的则有待追踪。当局透露，大部分住在客工宿舍的患者病情轻微，没有人在加护病房。虽然新加坡确诊人数是东南亚最多，不过死亡率低，目前只有11个人不治，而新加坡痊愈人数至今有768人。另外，为了防止疫情蔓延，新加坡超过135家麦当劳分店也从星期天起暂停营业，直到5月4号为止，包括德来速和外送服务也会暂停。下来关注全球的新冠肺炎疫情。目前全球已经累计超过240万起确诊病例，死亡人数超过165000人。单单在美国就已经记录764000起确诊病例，超过40000人死亡。其次是西班牙、意大利、法国、德国和英国。美国在过去24个小时，全国新增25511起确诊病例，以及1534起死亡病例。目前一共累计764303起确诊病例，死亡人数达到40548人，康复出院的人数则达到71003人。目前，美国疫情最严重的地区是纽约。在星期日单日新增6174起确诊病例和627人死亡。纽约州长科莫指出，当局相信纽约已经度过疫情高峰期。至于疫情是否会减缓，取决于当局和民众是否互相配合。排在美国之后，西班牙的确诊病例最多，目前是195944例，接下来是意大利、德国、英国和法国。加拿大东部的一个城镇在当地时间星期六发生了一起枪击案，一名枪手在多个地方连续开枪，至少酿成13人死亡，包括了一名女警员，而枪手证实已经被击毙。当地媒体报道，这起枪击案发生在东南岸的诺瓦斯科西亚城镇。51岁的枪手沃特曼干案时，先把自己伪装成警员，并开着一辆看起来像警车的轿车，一夜之间在多个地方先后开枪，酿成多人死亡。12个小时之后，警方在一个加油站发现嫌犯的行踪，并开枪将他击毙。期间，一名女警员在这起枪击案中殉职。当地警方发言人指出，这起事件目前还在调查中，因此死亡人数还没有确实的数据，但是肯定超过10人。对于这起案件，总统特鲁多表示非常遗憾，并指这起枪击案是可怕的事件。日本东北部海域在星期一清晨发生6.4级地震，目前日本当局没有发出海啸警报，也没有任何的伤亡报告。美国地质调查所报告指出，这次地震的中央位置在宫城县外海大约50公里处，震源深度达到41.7公里。日本气象厅表示，地震发生的时间是星期一清晨4:39左右，不过目前没有发出海啸警报。另外，东北电力公司也证实女川核电站没有任何异常。东京电力公司也表示，福岛第一和第二核电站没有发现任何异常。好的，这节华语新闻就给您播到这里。再次提醒各位要勤洗手，留在家，遵守行动管制令。感谢收看华语新闻，我是黄康欣，我们再会。